今天分享的是母线槽知识点，教材第16页，注意使用场合、防护等级以及软连接位置。2、母线槽选用。1、高层建筑的垂直输配电应选用紧密型母线槽，可防止烟囱效应。其导体应选用长期工作温度不低于130摄氏度的阻燃材料包覆。楼层之间应设阻火隔断，阻火隔断应采用防火堵料。应急电源应选用耐火型母线槽，且不准释放出危及人身安全的有毒气体。2、大容量母线槽可选用散热好的紧密型母线槽，若选用空气型母线槽，应采用只有在专用工作场所才能使用的 IP30 的外壳防护等级。3、母线槽接口相对较容易受潮，选用母线槽应注意其防护等级。对于不同的安装厂，所应选用不同外壳防护等级的母线槽。一般室内正常环境可选用防护等级为 IP40 的母线槽，消防喷淋区域应选用防护等级为 IP54 或 IP66的母线槽。4、母线槽不能直接和有显著摇动和冲击震动的设备连接，应采用软接头加以连接。